沙漠山涌起伏，不久小鸟们来了，叽叽喳喳的争论种什么样的树木。布谷鸟也来了，布谷鸟是飞行中的沙马，它吐了一口痰，变成了一条河，河的两岸长起了杨柳白桦，山上长起了红松、樟松、落叶、白杨、黑桦，鸟儿们展翅飞舞，歌唱着绿色的诗集。蓝宝石似的脚印湖漂浮各种水鸟，雄鹰展翅空庭式飞翔。死了？快了。感觉出来都不行。不是个森林里待的小孩，他个森林待着就得饿死。那要给你一把猎刀呢？那我就能生存。没有枪？一把猎刀就行。等完三年，看咱俩谁比谁厉害。三年以后，三十年你也不行。三十年你就老头了，我一脚你就。哪有这么说话？我没跟你说。哎呀，不行，不行，小孩儿。喜欢在城市里长大不一样，不一样，跟那个森林的情感疏远。我的祖国，你小时候就这样子的，你看我也上五星，呀，我们赶不上火车了。哎呀，看见，哎呀，看见，你怎么会说回来？儿子，原来我拉了三等着你，儿子。